斯大林最宠爱的女儿苏联的红色公主为何在父亲死后叛逃到美国，甚至还在发布会上公开指责苏联的制度，抨击父亲的决策，如此反常的行为究竟是为了保命还是另有隐情？点个关注，咱们马上开讲。斯维特兰娜1926年由斯大林第二任妻子所生，虽然斯大林无暇顾及家庭和儿女，但是对这个唯一的女儿却是异常的喜欢，她甚至能用命令的口气对斯大林说话，红色公主实至名归。可以证实斯大林的喜爱让兰娜养成了叛逆的性格，不仅穿斯大林最讨厌的短裙拍照，甚至还和斯大林最讨厌的犹太人谈起了恋爱，最后更是先斩后奏，生米煮成了熟饭，才让斯大林松口。可之后兰娜的感情接连失利，第一段自由恋爱破裂，父亲安排的政治婚姻不行，好不容易找到真爱后，结果对方没几年就死了。接连的打击让兰娜萌生了逃去美国的想法，她借口送恋人骨灰回国之后跑到美国大使馆求救，到达美国后她在新闻发布会上怒斥苏联的制度，甚至是抨击父亲斯大林，还当众撕毁了苏联护照。疯狂的举动让世界震惊了，人人都在想是不是赫鲁晓夫对兰娜进行了迫害，不得已才这么做的。其实也并不是，苏联不仅好吃好喝照顾兰娜，还有求必应。兰娜之所以叛逃美国，是因为她太纠结了。在美国她又经历了一段婚姻，结果还是以失败告终，之后她又回到苏联，苏联依旧以高规格相待，但是她当初拼死生下的两个孩子却不认她。伤心的兰娜又回到了美国，孤独地住在了养老院。有人曾问她是不是真的很恨苏联，恨斯大林，兰娜表示她自己也不知道，但是父亲是真的很爱很爱她。那么对于兰娜逃亡到美国一事，屏幕前的您有哪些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，咱们下期视频精彩继续。